今天跟大家分享一台718的底盘异响通病哦，就是这个摆臂的胶套造成的底盘咔咔咔的异响。来看一下这个拆下来的摆臂的成色是不是很漂亮呢？你看这个胶套也没有什么开裂，那为什么会造成异响呢？我们看一下它安装的部位，你就不难理解了。看一下这根拉臂是从下摆臂到车身部位，它整根摆臂非常靠近排气管，所以说在高温的工作环境下，它这个球头内部松化，很难从外观判别。如果没有一定的工作经验的话，没办法判断它这个冲动会造成咔咔咔的那种异响。我们再看一下新的球头是什么样子的。新的我们拿下来摇，它就很紧致，很丝滑。这样子的话，装上去100%就能解决异响的问题。所以说，修车找对人再难的问题它都不是问题。